白沙鲁表演艺术中心呢，趁着今年农历年十三举办春雷动艺术文化活动，吸引了上百人扶老携幼观赏表演艺术团体的精湛演出。那一连串的表演当中啊，要是无口风琴和扯铃最令人叫绝，观众忍不住拍手叫好，一起去看看。不知不觉，农历新年就快结束了。白沙罗表演艺术中心趁着大年十三，举办了新春与民同乐活动，汇集舞蹈团、音乐、声乐和扯铃等七组表演艺术团，共舞一场春雷动。这场活动以大地回春以及春风吻上我的脸作为开场，由著名 WBC 爵士乐队以西方乐器演奏行云流水般的爵士乐章曲目，让现场百名观众听得如痴如醉。Fresco 口风琴重奏团也不遑多让，和 WBC 爵士乐队演奏多首曲目，还和古筝乐手王希颖中西合璧，默契谱出一首轻快的赛马，万马奔腾的气势让人听得痛快。活力少男组 Dievolution 扯铃组合以时代感曲风呈现高难度扯铃表演，带动全场气氛。首集团成员人鼓合一，刚柔并济，敲击出多首震撼人心的鼓乐，鼓声铿锵有力，动感节奏和激昂情绪让观众有不一样的视听感受。农历新年自然少不了春天气息的乐章，祝愿观众天天开心，生活充满活力和希望。八度空间邓穗金八达岭再也报道。